春分，这一天太阳几乎直射地球赤道，是一年中白天和黑夜几乎等长的时期。在这个节气，有几个建议可以帮助你保持健康和享受这个季节。调整饮食，吃更多清淡的蔬菜和水果，帮助肝气调和。保持作息，早睡早起，保证充足的睡眠。适度运动，增加户外活动，如散步和慢跑，促进血液循环。情绪管理，保持心情舒畅，避免生气，有助于身心健康。参与活动如踏青、飞风筝，享受春天的乐趣。春分是调整身心、享受自然美好的最佳时机。简单的生活调整可以帮助你更好地迎接春天。